一把。臭猫，怎么了？是4000发近身子弹，凤荣单四，看这把能不能够千万成立，兄弟们。事情是这样的，今天正好3号想要拿着我的极品维特技术栏猛攻时，忽然有人拉我了。哟，这不是亡灵生化新人吗？拉我干嘛？来，我们进去看看，总不可能跟老祖一样也破产了吧？喂，队友，我的麦很炸吗？不是，臭猫，我看你天天给别的主播扶贫，能不能给我也扶一把呀？不是，你也破产了？没办法呀，我这一把游戏动不动就买几千发近身子弹，战损太高了。让你天天买这么多子弹，哎，行吧，给我扫吧，没事，小问题。扶贫对你修复来说已经是家常便饭了没有？ OK， 成功烧，来，那我看怎么回事。不是，怎么一仓库子弹呀？你打生化呢，兄弟？就剩下5000块钱存款了，你真是买子弹买到破产了呀，大哥！还有战备是够的，就不用我额外再花钱买。那行吧，那咱们就入乡随俗吧，直接带上4000发维克多子弹，让我们体验一下打生化的感觉。然后在额外带把妹控，以防原点的人我们打不到。OK， 一切总细，破产想要吃饱，首选熔都，那我们就直接烽火熔都单式启动。大臭猫来喽！我去，4000多发子弹，看起来就很有压迫感呀。OK， 这个复活点的话，咱们就走云顶阁的第2个进入侧。没想到走到一半，旁边又响枪呢。还有我带把铁爪妹控能抽到，先过来抽一波。哎，我操，忘记调自动了，没事，点快点，问题不大。来，有周期，直接补掉。OK， 这个人是在抽我们前面的人，前面还有一堆。起烟的看到了，必须穿波烟，让对面感受一下4000多发维克多子弹的压迫感。穿烟一点都不心疼，被大残像死这样。不是还敢抽我，直接航母掉头。怎么还有？别急，石头后面换个弹，直接还打。这种距离，我说实话，维克多一定要就完事。OK， 来别倒2，还有2个，我们先打个药。哦，看到了，来别打3药，直接猛攻。在这种大平原近距离维克多要射是无敌的。OK， 倒3人最后一个，不过这最后一个应该是跑了，打完找了半天也没找到，那我们就先进辐射区吧。刚进就跳响枪了，刚想过去了，结果旁边又来个枪声，那就按照就近原则，先把尽量打了。来用跳掩盖脚步，他们在开枪大概是听不到的。我在这呢，残了来别换个子弹，直接一个腰闪收割。OK， 接下来压过去打前面那个桥上了，结果没想到对面这么准，刚压过来直接给我来一局还就要头了。我勒个臭猫，有点小准呀，给你打个药。对你真的要打完药赶紧跑，插多一枪我们一小弹问题不大，换个子弹直接干到。那把天枪摁满了，咱们子弹多摁就完了，不然现在不开的话等会也得扔。因为我们的背包已经完全被子弹塞满了，连边帽都装不下了。哦，还敢扔雷？来别等雷炸，直接腰射，很长一枪死，不是还想跑？来换子弹直接追，不是，这没有一个啊！别，不是怎么躲了2个呀？我操喂！来别走位，看还有没有活的机会。我操牛逼，又来一队，全倒了！快往下爬！我去，脸上这个有自由气，往猪的后面走，他肯定比我们早自由起来。石腿，快走呀，石腿！完了，他起来了，快冲自救！走位！我去，不要呀！我是别走我呀！完了，快没血了呀！不管了，赶紧自救，再不自救留死！现在只能祈祷后面到底看不见我们了。看不见！我操，牛逼起来啊！我操，不是说就你换电视吗？你打不打呀？快，别急，快打药！桥上2个，后面一个打完药得赶紧换位置。我操，来火了呀！哎，不管了，我跟你拼了！众所周知，高手都是不打低保器的。刚好后山有这么多子弹，没事我们再来吧。OK，兄弟们，看一把维克多，咱们说打是5000发近飞弹，看两分钟单式到底能不能千万撤离？哎，我去，不是怎么被亡灵护体了呀？OK， 你说巧不巧？这把刚好跟上把是同样的复活点，同样的位置，同样刚好有人给我们抽，那还说啥啦？那我就不客气了，好吧？来，展示准度。OK， 倒一个直接补了，差一点没补掉，没事，问题不大。然后换个位置往高点走，继续冲。对面也有妹控，可以，那就看看我的妹控牛逼还是对面的妹控牛逼。车我一击吧！哎，我去，不是这铁爪妹控本身就没后坐力，新版本还加强了，直接无敌了呀！来倒2的继续冲！哇，很长一枪死！这时候机甲进来了，我们打开地图看一下。好，很远不用管它，问题不大。已经倒2个，就剩2个了，这时候直接自信干拉就完了。对面要是敢还刀，我直接妹控2反杀了。说的就是你！我给倒3人，最后一个直接突击！我靠！但这个时候我突然发现一件很危险的事情，那要是我的妹控没子弹了，完了呀！那只能拿维克托的呀，但这个继续拿维克托有点危险呀！哎我去，不是，哎不管了，硬着头皮上了。来，天枪打满赶到9秒，咱们一开始打倒的应该也救起来了。来1打2的话，赶紧拉进去来还击打。不是哪里跑？残了来必须换子弹直接压。我去，大残给我3！对，兄弟，要是现在破产了，想点关的可以怼的冲锋兵。我操，不是这个围甲给我子弹全吃了。嘿，没事，对面也被吃了。
喂，倒3人，最后一个。现在对面压力比我们还大。大锁子威慑一下之后，直接压肩拉进去，你给他打铁链。铁链，维克托斯，无敌呀！喂，我操！喂！我的天哪 ！M4 大人差点给我踹死了！我靠，这个版本的 M4 实在是太权威了。好，这是有惊喜啊！拿下了。打完进入的去了路段，突然听到脚步，哎，我去，不是怎么这有人呀？吓我一跳！偷完我就想跑，滚！还就是刮地皮的独男人，没想到还有队友。我的个臭毛，不是你们一个队给这刮地皮啊！我操，没血了，赶紧换个地方打药。想来前面环区打药的，结果脸上突然又来一个，不是这些野人磨的呀！一个队给这刮地皮。好在又是有惊喜啊，拿下了，那我们赶紧进入社区。站在外面打的有点久了，再不进都被别人吃光了。进来之后靠机癌前面打架，刚想过去了，没想到来脚步了。哎我去，送上门来的刘涛，刚好我们缺个修甲包。哎，可以，感谢大战的馈赠。之后听到机甲跟里面的人打起来了，我们修个甲赶紧过去。OK，楼上脚步挺多的，来别先往楼梯口喷个地雷。他们跳下来，让我们上去。哎，我操，这么多的一个，来别赶紧补了。完蛋，有个队友在环境里面给我们封火了。我们等火结束，直接压过来给他抓了。OK， 灭队人那就还剩机甲了，还想着跟机甲1-1的，结果没想到机甲不理我们，直接跑了。打开就对看在 BOSS 那边，淘汰播报还看到跟别人打起来了，那我们赶紧过去劝。结果没想到我们过来的时候，对面已经打完了呀，还分了个烟，这种地形我们上去容易送死。别急，等烟结束，我们看机甲在哪。哦，看到了，不是跑了呀，来边我们压过去看一下。结果压过来后看到，我靠，这上面有这么多变漫物，不是这机甲把所有的变物都藏在这上面了呀。这个时候我的心中突然有个邪恶的想法，那我们在这边蹲着，等对面机甲过来舔包的时候，那不就可以？但想法很美好，现实很骨感，没想到机甲一过来就发现问题了。不是你怎么往我这走呀？完了，他有天赋的，必须给个闪，看他们白刀，应该白刀了，来回一个花力。我操，开过载了！我跟你拼了！哎，怎么血越打越多呀？拉扯！我操，后面怎么还有枪声？完了，铁鸟要被刀砍，拉开要被激光吃呀！我去，打火机！这是成功开到打火机给完人切完这药吧，拿下！横飞！